小兵，你有听到吗？所以还好我的酸痛还不至于很严重。其实我有练，我在学校有修过那个 body massage。啊，所以是因为你教练对，还帮你，他怎么收费啊？他那个是 for free 哦，对，没有，他还是有按时计算，是是是，还蛮贵的哦，真的、哦、OK。对，哦，然后我们学校也有一些就是三温暖啊、烤箱的设备，所以运动完还有去做一下那个就是让自己放松的一些运，就是享受的行为，对。所以说后来要刚讲到说就是。到美国念书，然后一个因缘机会碰到了这个健身房之后，碰到一个好的教练，然后给你一个开启你这个钥匙之后，给你把钥匙，你把门打开，那最后你也是持续到现在多久了？从开始接触到现在，两年。哦，两年啊。对。两年来讲，说长不长，说短也不短嘞。对。两年的时间，其实我们觉得说，你刚刚讲的。练完的这个重训之后，为什么后来你会自己在网络当一个网络的一个作家，或去分享啊这些的你的经验？是因为你真的感受到运动，甚至我们说的健身以外，还有重训带给你真的是人生上很大，从黑白零升级欧杯到这彩色的。这个真的是很要非常感谢我的朋友还有我的粉丝族群们。一开始我只有在我的私人专业上，然后就是大概分享一下我今天运动的状况，然后还有就是会写一些比较励志的话，其实是给自己。那没想到也感受到，那时候有感受到一些身边也在健身的朋友，然后后来这些健身的朋友呢就开始呢鼓励我说，哎，你要不要开个粉丝专业？是，那是就是慢慢的开了粉丝专业之后，就会开始 push 自己要更努力，因为大家都在旁边、嗯、就是支持你，然后看着你，是你好像就没有办法放松这样。这样会不会弄潮前座啊？会不会压力很大？对啊，还是一开始压力很大、嗯、就是一开始大家都会看说你到底怎么练的。那其实健身有很多种方法，那不一定说科学的方法适合自己，或者是不科学的方法不适合自己，都不一定。对，有时候就是用对方法用在对的人身上，就是会有同样的效果。所以那个时候一开始很多人没有办法接受我在美国接受的这种健身教育，是有时候可能台湾的一些比较传统的健身教练是比较没有办法接受的。那一开始是真的是接受到蛮多的抨击，尤其我不是教练，然后尤其你也不是科班出身，对，你抢人家饭碗，你抢了我们饭碗，你还敢在网络上跑没有？我怎么越想越激动？后来因为一直写了很多，有很多很多，就是我很推崇女性健身这件事情，然后刚好被奇摩的就是一个制作看到，然后就开始就是跟我邀稿。然后我才就是跟他商量的状况下也 OK 啊，那就尝试看看，那就是才这样子，就是文章才慢慢的被奇摩给引用。其实知道吗？其实很多的人，我坦白讲，就是我自己本身碰过一个受访者，就是我来宾，那他也是以我不能讲项目，因为讲出来就会被对出来了啦。然后邀请他来之后，因为他是某一项的运动来讲，他是。好，蛮 popular 的，蛮红的。而且来之后呢，我发现了节目的当一个小大概我讲了50分钟了，因为我还帮他自圆其说，我还帮他去说，就发现说，哎，他不是专家吗？他不是在这方面的领域是专家吗？那怎么会回答都回答不出来？而且我还帮他解释，就那个小时我是很痛苦的，但是目前发现我还不会很痛苦了。开玩笑，开玩笑。所以说。你后来接触到的这运动，后来你也是在网络上呢有这个粉丝团，然后你开始感受到有压力。其实我在注意到说，你的在你的部落格或是在你的脸书上面，很注重就是饮食跟运动的均衡。对，我要看你教人家怎么这样煮菜。对，你看我有用心吧？我不是随便找的啊、哦，很开心。所以当我们在讲到说，可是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你自己有谈到说，帮我们这。在运动这一块的我们也算是专业了，就是说啊，自诩专业。有一个教练告诉我是说，我们不要把这体脂数体肪指数降太低完，不要太 care 这体脂数，因为尤其 muscle 有要有重量的或者是有 muscle 的话，
你太 care 这个数字，其实是对身体是不好的。对，没错，这是真的。我曾经在我自己身上做了一些实验，就是当我15%的体脂跟20%的体脂，身形还有身体状况有什么不一样？是。那其实当然身形一定会差很多，可能体脂越低，因为没有脂肪，胸部就会缩小。是是是，我特别有看见，就18%到20%的时候，又美丽马甲线，那胸部不会缩水。对，胸部还不至于缩得很严重，但是可能那个马甲线或者是两边喜欢的那种，大家都喜欢的那种两条线的线条都还有。鱼人线，因为人鱼线啊，人鱼线、鱼人线、鱼人马都啊，隐约都还有。但是如果15%以下，因为脂肪太少了嘛，那胸部是囤积脂肪最多的地方，所以可能就胸部就会比较小。那尤其是子宫或者是肚子这个位置，因为没有脂肪囤积，没有热量堆积，有些女生可能就会停经或者是经血量变少。这个不一定，因人而异，有的人会有这样的状况，有的人不会有这种状况。像我是15%的时候没有这个状况，就是经血不正常，我没有这个状况。但是曾经我在我的粉丝页上面 po 说我有15%的体脂肪，是造成就是会有很多的女生想要去追求这个15%，对，所以后来我就觉得这是不对的，我才会开始告诉女孩子说，你不要太 care 数字这种东西，你越 care 数字上的这个这给你带来的效益，你会越痛苦，你不如去讲究你自己身上最美丽的身形。所以我才会一直在粉丝上，跟所有的女孩子朋友说，你要去找到你的唯美，心中属于你自己最美丽的曲线、最美丽的数字，还有最美丽的那个形状，这才是健身最重要的，对女生最重要的一环。对。不过 Sarah， 其实我没这个问题，因为我都是高于20%。因为我基本上应该也是，我有自己的形状，我有自己的体态，不过这是自己的在安慰自己的好了。那不过刚刚讲到说，其实你不用去刻意的把你的体脂肪的数字好像降到15%以下，因为其实有时候你自己也讲到，你在运动的巅峰的时间也有来到15%，但是因人而异嘛，对，也没有说因为有停经的状况或身体因为没脂肪，多多少对于子宫来讲的保护，其实上帝造人是有他的道理的，对，是有他的道理，但有时候你太过而不及都是不好，对对，都有一些的原因。当然我们讲到说，刚刚说到在这种饮食的一个观念来讲，其实你在你的文章上面也特别提到说，当然我们大家知道你要摄取丰富的营养，但有一个是蛮有趣的，就是说在你上面也特别提到说要爱惜食物。为什么爱惜食物？我觉得你也是开餐厅，很会浪费，对不对？我很讨厌浪费，我就是因为太爱惜食物，才现在轴增成这样啊！没有了，没有了。我觉得不可以，就是太挑食。是，我在以前驻唱的时候非常非常挑食，后来因为在美国的饮食文化，我没有办法接受炸的东西，对，所以我就开始就是很喜欢去市场买菜，然后因为在美国的餐厅吃饭太昂贵了，所以你只能自己煮东西吃。那煮一煮，我是很习惯，可是有很多的那个菜跟台湾的东西就是差很多，是，所以你就要自己研究。后来在研究的过程中，我发现其实很多的食物不需要浪费，就是比如说很萝卜皮，你把它洗干净，你还可以做成另外一道菜。哦，萝卜皮，对，做什么？比如说白萝卜皮，一般的人都会把萝卜皮削下来然后就丢掉了，其实萝卜皮把它洗干净然后把它切成丝，炒萝卜皮丝其实还蛮好吃的。那你在你的那个部落格或是在你的 Facebook 有上面有教人家做这道菜吗？没有，但是因为这个菜可能比较像日本料理，那它有点过咸。过咸，对，通常日本料理都会有一点过咸或腌制的食物就比较不适合健身的人来吃。对，不过其实在 Sarah 上面有提到说，我们大家都知道说你不能太饿再吃，因为你会暴饮暴食，而且睡前不要吃宵夜，大家都知道，但有时候很难啊，有时候真的很想吃就吃，因为你要让你的器官休息，吃那种东西过量就是一种伤害，这肯定是啊。那还有一点就是跟大家分享，调味量过度，调味过度食物，对，或加上过度食物，吃的就是会造成身体负担。你看现在越香的就有问题，
然后越好吃的问题越大。像这种食安的问题哦，也不是现在才发生，所以你要看得到，有人讲说要看的它原生的一个食物的食材到底怎么来，但是不太可能每天是这样都过这样生活。我们可能先听首歌啊，刚这首歌要送给我们的 Sherry 啊，就是陈思安的女王啊。那她当然不是那种很严厉的女王，那至少她是运动界健身的女王。我们听首歌吧。欢迎回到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您现在收听的节目是《运动痛快报》，我是节目主持人小象吕云翔。在我们节目第二小时邀请到的来宾是疯狂健身莎莉，疯狂莎莉，那怎么样？应该没有很疯狂啊，只是说你热爱哦。我热爱。对对。不过我们刚跟 Sherry 聊了蛮多的，就是说在健身的一些观点，尤其他一直 focus 在你的体脂肪的数字要当当当，当然。好像股票当太多也不好嘛，就像这样，你 up 太多也不好，也是比较过热。不过其实在你有提到说美的要精致，亚洲女孩们更要健身，所以在刚刚看到 Sherry 的时候，我看哦不太好意思，哎 Sherry 你大概150几公分，对对对，我155公分了，然后她身材比较娇小，因为大部分其实好像都看到一些的讯息都是从国外那些健美的人都好哦，就短期耶，然后只在那个健。但是你有讲到说亚洲的女孩子健身有更大的优势，为什么呢？嗯，其实很多亚洲的人都会觉得说，哦，我怕健身啊，骨架太大啊，什么什么的，一定会不好看，会变得更金刚芭比。这个内容是有一次我在美国的那个跟我美国朋友聊天，那他们都有聊到说，他们觉得亚洲的女生健身的身材其实会很漂亮。对，因为美国的人就真的是大家知道的骨架比较大。体型比较大，那其实他们在健身这一块，你们照片上看到觉得他身形很美，那其实本人可能都比较壮硕一 点。你说对了啦，修片啦。我没有这样讲。没有啦，我讲了。只是照片会有一点点，就是可能错觉。是。那其实亚洲人体型都比较偏娇小一点，然后骨骼密度也比较细致一点，所以其实亚洲的女生健身啊，哇，那个线条看起来会更美、更漂亮。有没有听到？这练健身呢来讲，不是练的像金刚芭比，或是一些所谓阿诺斯瓦辛格撞成这样啊，像练到这种程度，不是一般人可以练的。不过其实很多人也问你说，男生女生的训练方式是一样吗？一样都要做重量训练，对，但是因为目标不一样，是，所以训不同，对对对，所以训练的一些方式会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哪里不一样？比如说可能女孩子啊不想要六块肌，只想要马甲线，那六块肌跟马甲线的训练方式就稍微不一样。我很不懂的问你，马甲线跟马六甲我知道了。马甲线跟六块肌还人鱼线来讲是有差别的，有很大的差别，很大差别。哦，了解了，要了解。所以说在细节，其实他们男生跟女生他所关注跟所要练的部位其实不一样。练的部位应该是说练的目标是不一样的。是，对，有的像比如说我像举一个例子好了。好，最简单的例子就是健美选手跟健力选手还有街头健身选手这三个他们的目标不一样，但是他们做的训练呢可能都需要重量训练，但重量训练的方式就会稍微有一点不一样。好，健美先生来跟我们说的健力先生跟我们说街头健身怎么样不一样？差很多啊，肌肉的质量、肌肉的大小密度，然后还有就是力量的大小，然后还有就是肌耐力的，就是强度跟弱度，这都有很大的差别。你知道，我曾经看过这，就是健美先生，哇，这么壮，其实你知道他上台之后，要人家扶他上去，你知道为什么吗？不知道，因为他为了要达到他的这种身材，其实他都是过度使用一些 drug。哦，然后再加上他可能要什么东西要很控制，很他要为了维持那身材，体脂肪要等他到了这种程度，其实他要浮上去很虚弱的。嗯，那你说健力先生是对不对？上去的这个力量就要有的，这完全不一样。所以以前大家讲说肌肉越大，好像你的力量越大 ，no， 不一定，对，那不一定的。所以要给很多的听众跟运动迷要讲，真的不一样。那也讲到说，其实呢。
比如讲到很，好像会有人会问你嘛，问到一些的问题，就是说，哎，我想要怎么样练的臀部啊、胸部啊、腿部、背部啊、腹部跟其他部位。其实，在这种训练当中来讲的话，像女孩子啊，就比较在重她的臀部跟她的胸部。对。所以你会在这种训练自己本身的训练的时候，你会怎么去，就是在训练方面来讲去做一些的特别的训练吗？特别的训练啊，我的训练方式都是针对就是我的教练给我指导，因为每个人他的身体状况不一样，那我的教练可能就发现说，哎，我的可能一开始可能会发现说，如果我臀部想要增加肌肉的话，可能就是做一些比如说重训的深蹲或者是一些弓箭步等等，但这也不见得适合每一个人。像我有遇过很多很多的朋友，他不一定深蹲可以蹲得很正确，不是说他姿势不良，有可能是他的骨头或者是他的背部的脊椎或者是他骨盆有一些伤害，所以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做，这都要就是复健治理者物理治疗师或者是要教练来评估。对，那我觉得最好就是有专业的人来评估你要做什么样的训练。那至于胸部的训练，可能对我来说就是做卧推或者是哑铃的飞鸟，那也不见得每一个女生都适合做。重点还是要寻求专业的教练，然后针对你的需求来做一些的调整，对，规划。不过看你自己有自创的抹布，那个还蛮有擦地，然后这样擦地，那个是怎样？是自己发明的吗？还是没有啦？那个是就是这个有大家其实听众或运动没有兴趣，你可以上 Sari 的一个脸书，你可以看什么，或是他的蛮有趣的。那个我要是我没给我太太看，你知道吗？给他看一下，他说你来做落地。看怎么发明那个。那时候就有时候我在想说，有很多人都说我一定要去健身房运动嘛，我一定要有运动器材，其实做家事就可以运动。你只要想运动，可是你做家事这样弄大概是五分钟就挂了。你不要把它想成做家事，把它想成运动，可能30分钟都还好。OK OK。对。所以那是你怎么会是来比啊？我很多美国的朋友也在做这样的事情啦。哦，分享就对了。对，所以你也分享给你的粉丝，跟我讲，所以对，你要不要来做看？然后我就OK 啊，这是蛮危险的。如果你腿拉筋拉不好，或是你的柔软度不好，很容易扯伤。这个，对，我看你做的很轻松，可是我虽然没有自己亲身体验，但不容易啦，不太容易，真的不太容易。但是后来到几个动作来讲，没这么简单的。那个腿力啊，跟肌耐力什么，所以在这边要跟各位听众朋友们，还有我的粉丝们说一下，有时候 Sally Po 的影片不见得适合每一个人，所有的运动跟所有的影片分享是 Sally 自己的训练，比较符合我自己的。那如果你们在这个影片上面有想要做学习或想要做了解，最好先询问你们的教练，这样子会比较。对，哇，这个很专业啊！毕竟我们说 Sarah 在美国待的时候，其实美国对这种健身来讲，他们是行之有年，而且当生活的一部分。对，我跟你分享一个很有趣的一个事情啊，两件事情啊。那因为那时候我也是国家代表队选手议员啊，那我们到了美国做营地训练的时候，我们去到了在一个运动品牌啊。可能身上现在没穿了，就我现在身上穿的这个品牌啊，然后去了以后到他们的 camp 那边，他们叫 camp， 他们那个地方就叫 camp。那我们进他的健身器材的时候，我们一看，哎呦，怎么最轻的比我们台湾的最重的哑铃还大？这怎么举啊？我们还是代表队选手啊，怎么找不到那个小的？怎么都哑铃的这么大？而且有的大到是两只手你可能都举不起来。我说这谁举啊？现在还 OS 的时候，突然间他们一个员工进来，身高大概190公分，一进来，他就拿了两个最大的那哑铃，就一手一个，就咔咔咔咔，全部每个人都真的有人举得起来，这是第一个。我就看到说他们对运动健身的一个疯狂程度。对，当我们到了一个民间的人家开的，我们就去想说去训练嘛，也到这边一般的房间开。就看到一个男的，可是我觉得他已经有点病态了，不好。我要跟所有听众跟运动迷说，这个是不好。他穿一个牛仔裤就不符合了嘛。然后他就去的时候，哇，那看不到脖子啊！他已经在美国应该常看不到脖子，对，手没办法合起来那种，这种健力士啊，这已经不叫健美，叫健力士。
他来之后他就到要做推举，嗯，卧推啊，他做卧推的时候，你知道那个杠那个铁呀，那个说的铁片嘛，嗯，他已经是堆满了，已经满了，嗯，然后他说 Can you help me？因为他要我们扶他一下，嗯，说 I cannot， 这个太重，这怎么扶啊？两个人、三个人扶不起来。对，后来有一个就是也是外籍的，看到说 OK， I help you， 那就帮他。嗯、他举起来不夸张，那个杠是弯的。哦 ，Oh my God， 弯的。所以我就想说，其实刚刚说现在讲过而不及，或是每个适合的运动都是要问一些专业的教练，你才符合你的需求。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稍后回到我们节目当中。再回到运动痛快报，我是节目主持人小夏吕云翔，在我们节目第二小时邀请到的来宾是曾经是日夜颠倒的驻唱歌手，也长期下来呢，他已经拿了一个 VIP， 他这 VIP 是不要拿到，就是医院急诊室的 VIP。后来到美国念书之后呢，接触了重量训练之后，从此就爱上了他，而且把健身房当作他第二个男朋友啊，不是第二个家。然后呢，因为这样子，让他身材雕塑得更漂亮，而且他的身体就更加的健康，就是。在网上非常有名的健身狂 Sari 沙莉来到我们的现场，不过刚聊了蛮多了。其实有些女孩子哦，常常会问你一些问题，说：“哎，练成这样会影响身高吗？”其实有时候都已经不高了，看见人家练起来更不高。哎，其实我有时候跟他讲，不要担心了，你发育期已经过了。对，发育期已经过了。那你觉得说，一般你还是会有这样的迷思啦，对不对？对，会。不会影响身高，如果发育期已经过的话是不会影响身高，但在发育期间的男生跟女生如果要练训练重量训练的话，还是要经由教练来评估，然后一样做一个就是专业的就是衡量，然后看你适合什么样的课程，这样会比较好。对，其实有时候你在电视上看了、在 Sherry 自己在回答问题也讲说那举重好像都很难错，那我本身的经验就是啊，每次在看到篮球场上的一些选手，哇，这看起来很壮，然后觉得应该也不高，应该不会比我高，我也蛮高的，去哦，很高，200公分，只要练得起来，他的二头肌比我头还大，所以的时候电视的比例也不要相信。不过另外讲说。